穿越红尘的悲欢惆怅，和你贴心的流浪，自桃边野的青山和荒凉，有你的梦伴着花香飞翔，心相印你痴狂，此爱天下无双，借的影子，水的波光，只是过往是过往，心相印你痴狂，此爱天下无双。如果还有贴心的流浪，枯萎了容颜难遗忘。不是你怎么跑我床上来了？叫你起床啊！叫我这什么味儿啊？什么味儿啊？什么味儿？你尿床了吧？切，不可能！我长这么大，我还尿床？是用尿床！去！罚你今天给我洗床单，而且不许让任何人知道。心似群情金不生，精气充盈宫刑具，精气充盈宫刑具，灵光照耀满神经。灵光照耀满神经。哦，路经堵，尿一裤，床单上面画地图。你师傅，怎么不去早课？我给陆师兄晾床单呢。跟我来。师傅，杨过，你告诉为师，陆师兄床单被污之事，是不是你干的？不是，他欺负我，他让我给他打洗脚水。那你知不知道全真第一条门规是什么？全真教弟子，须以尊师敬长，礼为先。那你是怎么做的？那教规里也没有说让我给他打洗脚水呀。好你个杨过！自你入我门下，我再三告诫你要谨遵教规。我全真教能得到江湖各派的敬重，就是因为教规精严。啊，你听听，你听听你的同门师兄弟哪天不在精修门规？而你呢，违反教规还巧言舌辩，这样下去，我怎么敢将全真的武功传授给你呢？哼，连我郭伯父都打不过的武功，我学了有什么用？大胆！
身为全真弟子，不以本教为荣，反而轻辱我教，不严加管教，全真的声誉就毁在你身上了。来，请教归。去！我看看。不许笑！笑什么笑？笑什么笑？陆宣武要一库床单上面画地图。把手伸出来，听见没有？不遵师命，该打！师祖让你管我，也没让你打我呀！强词夺理，该打！不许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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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叫哭！你再给我哭，我让你不听话，我让你不守教规。我跟你说，你就像你父亲一样叛逆、顽劣、忘恩负义，不严加管教。干什么呢？都给我回去！杨过，杨过，你怎么样了？哎呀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这简直是罪孽！祖师爷，全真收此恶徒，这真是罪过呀！至今教导无方，请祖师爷降罪，请祖师爷降罪。臭道士，打不过我锅不棒，拿我撒气，讨厌！哎，想明白没有啊？这2天思过都思明白没有啊？师兄，我知错了。知错？哎，不会吧？你会知错？我错了。你要是真知错的话，那你就给师兄我先好好的认个错。师兄，我错了。这是什么呀？你说什么呢？大声点，这哪像认错啊？师兄，我错了。对，什么呀？大声点，听不见。你是大人，呸！来而不往非礼也。